一餐温饱，对于油麻地一带的弱势社群和露宿者来说是生活的需要，更加是一份尊重。银杏馆得到善长仁翁的支持，成立了爱心饭盒团队，免费派发福饭，就是希望弱势的一群不会孤立无援。我们的义工队一呼百应，各司其职，除了定期检讨成果、改善派饭的方案，更重要是互相扶持和激励，令到团队每一日都充满能量，为有需要的人送上食物之余，同时送上爱和温暖。我们渴望看到受助人满足的表情，更希望他们可以重新振作，自力更生，回馈社会。团队精神就是目标一致，无分你我，做到最好。